在这里，在这里等你。我们不一样。谢谢志伟，你现在在新竹帮我们遥控哈，好，谢谢志伟。哇，我们的工程师在新竹竹北帮我们遥控哈，谢谢。呀，好，我们各位贵宾大家好。哟，哎，呀，好。我把那个距离弄一下，好，距离英文叫 distance 啊，因为太远老师会没看到你们的留言的字啊、哦，这个因为外面要看你们留什么有没有，看你们写什么，你们的意见很宝贵了啊、哦。这个每天晚上八点钟，汤立全教 English 啊、哦，汤立全教 English， 你们知道我们那个 app 呢，元月份要送给主播红包，你们就不知道。志伟，哇，我们这个 UP 呢，啊、这个元月份、哦、要送主播红包，啊，志伟说法拉利姐有到你们竹北要去卖黑鲍鱼包香肠就对了哦，所以你有排队去买了哦，哇，那也谢谢你，哦，这个给他一个正能量，我觉得人与人之间哈、哦，我们在世间哦，能够给人家正能量，哦。那个啊，只要靠自己的本领工作哈、啊，这个时间，然后赚钱的人呢、啊，都是值得我们佩服的，真的，啊，因为这个啊，大家都工作辛苦了，是。那我觉得各行各业哈、啊，这个我们苦中求乐，啊，这个工作如果你喜欢啊，你有兴趣呀、啊，你做得开心，啊，你觉得时间过得好快哦。啊，如果你这个工作你做得不开心，对不对？你会觉得度日如年，像主持 UP 节目呢，哇，就是汤炫老师啊、哦，觉得非常开心的一件事。所以呢，中午十二点才刚过而才主持了台湾万花筒，现在又到晚上八点，汤炫教 English， 而觉得时间过得好快，一天过一天哦。好，这个他那个新竹最终场哦，对，因为他是全省跑来跑去啦，所以我也不晓得。他什么时候是要最终了？我也弄不清楚，啊、哦，反正这个大家仅供参考嘛，做生意啦，啊、哦，做生意，我只知道法拉利姐她的这个经济能力，并不是大家想象这么好。那人都要生活嘛，对不对？人都要生活，那生活每天就是要吃饭，要用钱，啊、哦，所以每个人还是要有一个工作啦哦。然后呢，法拉利姐的话。这个我也跟他在秀场碰了好几次了，哦，然后看到他自力更生，汤立全老师也很开心，也很祝福他了，哦，祝福他。好，这个谢谢我们的工程师志伟。那志伟85岁那个阿嬷有没有？哦，我们 Judy， 他的那个专访哈、哦，如果呢好了之后呢，你让我知道一下哈、哦，我赶快传给阿嬷，好，就拜托你。啊、哦，这个阿嬷比较这个心急，所以我们赶快把它给阿嬷这样子，因为他就说他是比较心急的人哦，做事情就比较心急。然后呢，阿嬷呢用好了之后呢，我会放那个会址哦，会会址有两段，哦，那两段我会请张经理合在一起，然后再放在笔记型电脑给你哦，再拜托哦，这些贵宾的专访。我们都能够陆续、啊、把它放在我们 YouTube、啊、也让大家要看比较方便了、啊、这一次再次谢谢志伟。好，今天是1月5号 Today is January 5th OK 2018。 你们觉得、啊、2018年对不对？2018、啊哦、那个会址你有同步啊？真的、啊哦、啊，所以惠慈，我只要给你稿子就好了，是不是？哦，惠慈的专访，我只要给你稿子，因为你已经有同步了，那天有同步录影的。好，谢谢。
那会址是我要给你稿子，给你宣传稿子。哦，我待会下节目我马上给你。哦，哦，谢谢你，啊，谢谢志伟这么这个体贴啦。我们因为有个字叫 considerate， 啊 ，considerate， 就很善解人意啦，啊，哦，标题有自己用，哦，所以你都自己用可以啊。如果你那你用好了吗？慧慈，如果用好了，你让我知道一下哈，哦。对，汤明炫老师啊，我也是这样子哈，哦。我自己的话，下节目我也会看看我的这个节目啦，啊，哦，所以如果慧慈的。啊，哦，你做好了，你再让汤小师知道。好，再次谢谢，谢谢啊，我们的竹北的志伟。那啊，汤立炫教 English 呢，我们先来听歌啊，哦。那再跟你谈谈呢，我们这个月呢 ，UP 呢要送我们主播10,000元台币的红包。那这10,000元呢，这个汤立炫老师能够拿到吗？哦，他有三个条件，哦。来，先来听这首好听的歌，《10,000个舍不得》。哟，谢谢10,000个舍不得哈，这一首歌。好，我们这边呢，子印老公，我们的子这个啊，小鱼啊，我们看到小鱼，谢谢你们进来。好，我们的燕归元林啊，吴元友、杨心怡，大家好。哇，每天晚上8点钟，对不对？透过 UP 独家直播，汤立炫教 English 啊。
这个节目，很高兴啊你们进来。我今天呢收到呢 UP 公司一个简讯，这个简讯就是元月份呢 UP 公司呢要给我们主播10,000元的奖金。我们谢谢 UP 公司啦，可能是因为过年嘛，过年呢公司发给我们主播红包哦，红包英文叫 Red Envelope， 你们知道这件事啊？有没有人知道？这边有没有我们的主播啊 ？Red Envelope， 然后呢，这10,000元哦，有三个条件哦。我今天就跟张经理讲，我说我能不能拿到这10,000元啊？因为这10,000元像红包，对不对？啊，这个我有没有办法拿到这10,000元？我看那三个条件哈、哦，他第一个条件哈、哦、比较难啊，我不知道我有没有办法。第二个条件我应该没有问题。第二条件就是说，元月份呢要收到 UB 超过30,000，哦，那这个30,000 UB 对我应该是 no problem， 因为我自己给自己要求哈、哦，我一个月最少要收到 UB 100,000，好、哦，所以这个没问题。那第三个条件呢是，这个要连续哈、哦、做20天，哦，说做20天，那一天最少呢要有1小时，那这个我也没问题。啊，因为我是 UP 呢全职的主播嘛，每天都在播，这个也没问题，所以2跟3我都没问题。我现在是第一条啦，第一条你们知不知道是什么？有没有人知道？有没有人看我们这个 UP 这个新闻？这边有没有人知道？志伟你就不知道，志伟，潘秀老师寄给你的手工杏仁饼，你收到了没有？啊，那我知道一下，手工杏仁饼。哦，你用那个送 UB 嘛，换好礼，换了两盒，应该算两罐嘛，哈，两罐 two cans of， 啊、哦，那个 cookie almond cookie 啊、哦，也收到了哈、哦，好，然后呢，啊、哦，这个挺好吃的，对啊，我觉得是手工杏仁饼，哦，有订到有买到的都没有人抱怨过，这倒是真的，啊、哦，这个手工杏仁饼呢，我这边呢也留个3盒。啊，为什么呢？因为我要当礼物送人家啊、哦，我要送礼，啊、哦，我要送礼当礼物，啊、哦，因为我要送给 D2 啦，因为我最近又接了一个在家自学，啊、哦，在大雅，他是 D2 帮我介绍的，所以我礼拜一下午到 D2 上课嘛，我就准备带过去给我们老板娘吃，啊、哦，当礼物。这个手工杏仁饼呢，大家看一下 ，look。好、哦，我这边的话呢都没有打开的啦，因为我这边打开了都吃光了，每次一打开啊，一罐早上打开晚上就吃光了啊。这一盒的话，如果各位过年过节你们要订，对不对？自己吃还是要送人，对不对？哦，你们跟老师赶快讲，因为最近好多人都订了，尤其以前订过的客户都会用 LINE 告诉我说，老师啊、哦，我要再订几盒几盒。好，我可以用代收货价帮你们寄过去。如果你们用台币，对不对？订一盒是台币200。哦，啊，如果你用 UB 给我，就是500 UB。啊，看你们要订几盒。啊，每次都是邮资手续费100元，这样了解吗？哈、哦，来，谭雪老师给大家看的手工杏仁饼干。然后呢，我刚才不是讲吗？我说呢，我们元月份嘛，2018，我们 UP 公司给我们主播。这个月可以有机会得到10,000元的红包，啊，啊，第一点呢是什么？你们知道？就是要播100个小时，啊，要播100个小时了啊，所以这一个100个小时，我不知道我有没有办法冲到了，啊，所以我就跟那个张经理说，啊，我说你帮我注意一下，我如果能够拿到这10,000元的红包，我就给你1,000元这样子。好，让我们观众朋友知道一下，所以 UP 公司对我们主播也挺好的，哦，还会给我们过年发红包，我们就挺高兴的。好，我们的雪墨欢迎进来，郑华，哦，我们的 Alan 你们好 ，John C H R A N G John 哦 John 这样。好，这个林锦祥，谢谢锦祥进来哈，哦，来。我们今天呢，元月5号，2018年啊，我是汤立炫老师。那我们汤立炫教英语用的是这本书，啊 ，This is our textbook， 啊，这是我们的 textbook， 啊 ，T X T B O O K textbook。
我们在 up 呢，小胖有没有到 up 来啊？如果你们看到小胖，帮我跟他说谢谢。哦，小胖，为什么特别谢谢那个大陆厦门的小胖呢？为什么？Why？因为他常常哦，都用微信跟我讲一些 up 的规定，还有一些观众的反应呐、啊。哦，这样子，然后在这边要特别谢谢小胖啊、哦，他对我的关心。然后呢，他跟我讲很多事，对我都很有帮助。那为什么？因为汤炫老师也是不大懂这个规矩啦，哦，对呀，然后呢，他呢就会跟我讲，哦，让老师呢讲话要小心，不要得罪客人，不要让我们的观众不开心。我说对呀，其实我们当主播也是做服务业嘛，对不对？哦，当然不能让我们的同学不开心嘛，不开心叫 unhappy，我们来这边是让你们 happy 的，不是让你们 unhappy 的哦。所以我要特别谢谢小胖，如果你们有看到小胖，帮我跟他谢谢了啊、哦，谢谢小胖。有时候呢，你们换另外一个名字进来，我的房号我就弄不清楚了。像目前呢，君临天下，我也不知道他是谁，我只知道振华。哦，还有呢，汤力倩英语电视台的工程师这个志伟啊，这个我知道。然后呢，这个雪墨我也不知道是哪位，也许你们已经常常来看我的节目。啊，但是你们用换一个新的名字，那老师呢就没办法知道你们了哈。如果说不知道你们，我这个记名字很难记，啊，你们要原谅我一下，please forgive me，我们原谅好好玩哦，forgive，我们 VIP one 进来了，AK 哦，AK 会进来贼吗？啊，还是过去而已，他这个很有趣哦，这个车子有时候是开过去而已，也是会进来贼，哦。这个振华，你要帮我拉客啊！振华，你是呢汤力券对不对？直播这个泰山分会的会长，帮我拉客一下，然后丢人客，不来我拉客，好爱跑骚，好爱跑骚，谢谢。好，这个今天呢，我们要学新的单元哦。那今天呢，要学的是 Unit 34，34单元。有课本的朋友，121页，34单元，page 121，啊，page 121，121页，啊，page 121，好，大家准备好了没有？Are you ready? Are you ready? 啊，来，explanation 就是来解释一下，explanation，好，number one。On 什么 way to？OK，在前往哪里的途中呢？哦，then going，比如说，I am on my way to Taipei。I'm on my way to Taipei。啊，我是在前往台北的路上。明天早上对不对？我明天早上预定8点就要直播，但是我会在车上直播。我明天预定8点播到12点。啊。明天要预定早上播4个小时，为什么？因为明天啊，我要到这个台南，要到台南，我要从台中开车，对不对？当然不是我开了，我要从台中开车，不是我开，这个有人帮我开，我不会开车。然后呢，如果你们有住台南的朋友，明天的元月六号哈，黄宗林老师在台南的生活美学馆。他说是在台南市政府斜对面，台南生活美学馆有王仲林老师的木工个展啊、哦，然后呢，他请我过去呢，帮他做主持人呢、啊、哈、哦、，I'm the host，host，他不是木雕馆呢、欸，不是，他是台南生活美学馆，你们如果要过去上网应该就查得到，但是是他的木科。因为王仲林老师是国内相当有名的这个木雕大师嘛，你们如果有他的作品哈、哦，他现在的作品都到国外，很多人在收购。他今年暑假还要去挪威，He will go to Norway，这个不简单呢。在我们台湾的这个木工老师，然后被挪威呢请过去啊、做文化艺术交流，这个真的是不简单啊、所以你们如果有。王中林老师的作品啊，你们保留着，还拢会增值哎，还增值的是 up up up，像我们
这一家 up 一样哈，我让你们知道。好，所以呢，我明天会说 I'm on my way to Tainan， 就是我前往台南的路上。OK， 啊，吴正豪，对啊，你有王尊老师的这个苹果雕刻哈，哇，那你要把它珍藏好哦。好，我们的大绿棒子，欢迎你进来。She was on her way to work when it suddenly started to rain。好，这个女主角是 she，she， she 是女生的她，对不对 ？Was， 这 was 是过去式嘛 ？She was on her way to work。好，她是在呢她工作的路上。When，when 是当怎么样 ？It suddenly， 好，同学 ，suddenly， 这个是副词。Suddenly, S-U-D-D-E-N-L-Y, suddenly 是突然地 ，it suddenly started to rain， 突然呢开始下雨 ，started, S-T-A-R-T-E-D, start， 过去式加 ed started to rain， rain， 这里当动词哦 ，R-A-I-N rain。rain 当动词是下雨，那么当名词呢 ？rain 就是雨，形容词叫 raining，raining，r-a-i-n-y，raining 叫下雨的。OK， 谁帮我按这么多美丽的星星啊？感谢你喽！能够让我知道吗？谁帮我按爱心？谢谢谢谢，你们那个有空帮我多按爱心哦，那个画面就特别漂亮。啊啦，通力倩老师教 English 就特别起劲。哦，好像你们都在帮我鼓掌一样的，你们知道鼓掌英文怎么讲吗 ？Applaud， A P P L A U S E 叫 Applaud 啊，正华你按的、啊，哎，那个爱心我自己可以按吗？我都不会按呢、欸。我们主播可以自己按爱心吗？正华，你知不知道？哦，如果可以按，你告诉我按哪一个，我来按按看。主播可以自己按自己的爱心吗？可以这样子吗？哦。点荧幕啊，乱点就有了吗？这样就有了吗？主播可以吗？我不会用的、欸，这样子啊，我这样算有吗？还有我乱点变成这一个这样子了，我怕我不大敢乱点、啊，点荧幕就要爱心了，好了，那正华你帮我啊，我来教 English， 啊你来帮我按啊，谢谢。还有第二个叫 put in， 啊 put in 的话是花费啊 put。Put， 啊，本来是放嘛 ，in 的话在什么里面？那我们说这个片语，两个或两个以上的字，啊，在一起，啊，就变成新的意思，那个就叫做片语啊。这个 Coco 在问正华说怎么点？正华，你要点荧幕的话，我不晓得 Coco 会不会学学看，啊，因为我也不大清楚。哦，郭淑清老师，郭老师，好想念你哦。你目前有没有在直播？有没有郭淑清老师？啊、很高兴你进来，郭姐。郭淑清的命理欢乐教室，啊、哦，这个有吗？啊、哦，有在有还在做直播吗？再请郭淑清老师帮我们回复一下。啊、哦，郭淑清老师来到我们 up， 谢谢。那刚才讲那个 put in， 啊、哦，有哈、哦。那郭老师，你是几点钟？你的节目是几点？啊、哦，我做个宣传一下，有没有改时间？你告诉我说，以前你都是，两点是不是？两点，我这是两点到四点是不是？每一天两点到四点吗？现在有没有改时间？哦，你可以帮我们留一下在画面上，哦，谢谢。Spend the time or the effort doing something. 好 ，put in 是花费 ，P-U-T-I-N put in， 它的意思是 spend the time， 好 ，spend，S-P-E-N-D spend 是花费，花费呢 spend 啊 ，S-P-E-N-D，spend 的话，这个花费呢，好，它一点半到三点半哈，好，那我这边介绍一下。潘律宪老师的支持朋友，啊，希望也能够支持呢。三重正义宫郭淑清老师，我们郭姐，一点半到三点半，每一天
郭淑清命理欢乐教室，好，请大家告诉大家，我帮你写下节目时间。那郭淑清老师的房号是 KKSC0526， 好 ，KKSC0526， 因为我把它写起来，我有时候啊，我可以做口播，跟大家讲一下，啊、哦，1:30到3:30，我看到了，谢谢。那这个 spend 呢是花费 ，effort，effort 是努力 ，spend the time or the effort doing something， 好，花时间或者是努力来做每件事情 ，spend the time or the effort doing something， 我就等于 put in 花费。Henry has put in a lot of effort to keep the project going. 好，这个人叫 Henry. Has put in. 好，现在完成式，来，我介绍一下 put. Put 这个字呢，它的动词上台就长得一样的。Put, put, put. Put, put, put. 好，都长得一样的哦。所以呢，前面有个 has， has 后面要加动词，过去分词，所以 has put。Henry has put in a lot of effort. Henry 呢有放了很大的努力 effort to keep the project going. Or keep 的话是保持有没有啊？比如说 keep in touch 啊，保持联络。你们跟好朋友见面对不对？要分开了，拜拜。Keep in touch 啊，就是保持联络，或者是 keep。Keep the project. Project 的是计划 ，project. Project. Keep the project. 好，保持这个计划怎么样 ？Going 啊，继续进行。Henry 花了很多努力让计划再继续进行。Henry has put in a lot of effort to keep the project going. Henry has put in a lot of effort to keep the project going. 好，第三个。Prepare for， 为某事做准备 ，prepare 叫 prepare，for for， 啊 ，prepare for， 为了某事做准备啊 ，prepare for，make necessary arrangement， 啊 ，make 是制造 ，make 制造 necessary 必要的 arrangement， 啊，必要的这一个啊安排 arrangement。arrangement arrangement arrangement make necessary arrangement make necessary arrangement 好，就是为某事做准备。make 是使什么吗 ？necessary 好，就是必须的 necessary 好。It's necessary to study English hard every day with Tony Chan. Yeah, it's necessary.To study English hard with Tony Chan every day， 啊都可以。跟他俊老师呢一起呢，每天认真学英文是必备的，是必须的啊，这个是 necessary。好，我们欢迎啊这位贵宾啊，我们的紫色100，好、啊，谢谢你进来。因为你留言是用日文的哈、啊、，I can't read the Japanese。I want to say welcome，、啊、欢迎你进来。The workers are preparing the。For the strike， 哎，这个 strike 这个字叫罢工 ，strike， strike 是罢工。他说啊 ，the workers，w o r k e 啊，加个 s，workers 是工人 ，the workers 现在进行式哦 ，are preparing， 他正在准备 ，the workers are preparing for the strike， 啊、哦、，strike 是罢工。S-T-R-I-K-E 意思说这工人们正在呢为罢工做准备 The workers are preparing for the strike The workers are preparing for the strike、啊、Prepare for 呢之间可以加反身代名词 OK The workers are preparing themselves for the strike 如果你有反身代名词什么叫反身代名词呢我自己的叫 my， 你自己的 yourself， 啊、哦，男生的他自己 himself， 女生 herself，
我们自己的叫 ourselves， 你们自己的叫 yourselves， 他们自己叫 themselves， 啊，是这样子。这个就叫反身代名词 ，themselves 叫 themselves。The workers are preparing themselves for the strike， 啊，员工们呢正在为罢工做准备。OK， 好，听到这件事要叫什么 ？I'm sorry to hear that。I'm sorry to hear that 哈、哦。老师跟各位预告一下哈、哦，我呢这个礼拜天啊，我要去呢这个苗栗卓南去采访明珠农场观光果园啊、哦，然后呢要送呢巨峰葡萄哦，巨峰葡萄，它这葡萄啊、哦、好大、哦，以前那个杨贵妃对不对？最喜欢葡萄。老师让你们看一下、哦、这个很漂亮的这个葡萄照片、哦、葡萄照片 sure、哦、来老师看，你们这里如果说喜欢吃葡萄，过年过节对不对？哇，这个巨峰葡萄，你看他们的葡萄好漂亮哦，就是礼拜日，礼拜日有没有？你看老师要到呢这个啊，明珠农场观光果园啊，去呢，好看拍拍照报道。所以你们如果想要呢吃葡萄，对不对？哦，老师呢寄给你们都一箱一箱寄了。哦，那你们呢先用 LINE 告诉 Tony Chen 8253TC。哦，刚好过年过节啊，哦，这个可以送礼，自吃送礼两箱饮。啊、哦，因为我们这个老板呢，这个正。景明啊，郑先生，他也很大方了。我说老师，做节目哈、哦，我就大方送没关系了哦。这个都是做节目才有了，没有这个巨峰葡萄挺贵的，这葡萄是不便宜。哦，你们到市场买这个葡萄，哦 ，grapes，grapes grapes 是不便宜哦。记得，如果你们要这个好看爸爸照，想要呢有巨峰葡萄哦，你们。用 LINE 跟老师说、哦、我先订起来，帮你们订起来，看几个人要葡萄、哦、葡萄叫 Grapes G-R-A-P-E-S Grapes、哦、是葡萄。好，现在收看的节目呢是 Tony Chen 教 English， I'm Tony Chen、哦、我现在是在台中， I'm in 台中，然后我们稍微再片刻一下、哦、我们再继续来学 English。 来，我们先听听个歌，听个 song 哦，来听什么歌呢？找无你，来听这条歌，找无你。
哟，这是女孩子唱的哈，吹不力。那女生唱完呢，就男生唱，对不对？来，男生呢，我来呢为你播呢，这首唔敢吗？谢谢小鱼，谢谢你送给汤小老师玫瑰花，我看到了纠结的傻瓜，谢谢。谢谢哇，这边呢听的是唔敢吧，在这边谢谢我们响叮当哦，响叮当您进来了，谢谢，我是童林劝老师。现在收看的节目呢，每天晚上八点钟在 UP 独家直播，童林劝教 English 啊、哦。那童林劝教英语，我们用的是这一本书《片语这样学》啊、哦。如果呢你们想要课本的话，同样的也是用 LINE 告诉童林劝老师。8253TC。那我们呢再继续看第四个片语 make up for、哦、这叫补偿或者是补充 make make up for for 叫 make up for to replace replace 的话是替代怎么样 replace to replace or compensate 补偿 compensate compensate for something that is missing 好 to replace 去替代 replace or compensate 补偿 for something that is missing 好 to replace or compensate
for something that is missing, 这是补偿 then make up for. I work the faster to make up for the lost time. I work the faster. 好，这个人说呢，我会加紧的工作。F-A-S-T, fast, 加 E 啊，叫 faster, 好，更快的。I work the faster. 好，我会呢更快的工作。To 怎么样？为什么呢 ？Make up for the lost, lost time.Make up, M-A-K-E, make, U-P up, make up for the lost time. Lost 这里也是过去分词哦 ，lose, lost, lost. 所以你们 lost time 呢，表被动，被呢失去的，这一个时光，我加紧工作补偿呢被失去的时间，意思是这样的。I work the faster.To make up for the lost time, I work the faster to make up for the lost time. 啊，这121页。好，122页 ，page 122, number 5, read blue. 啊 ，blue. 你们看潘炫老师的嘴型啊，这个 blue, T H R O U G H, blue, blue, blue.它是介系词啊 ，blue 本身是介系词，精油怎么样 ？Read the blue 啊 ，read the blue 好，我们解释成阅读 ，read over 等于 read over，R E A D O V E R read over，read the blue read over。Jimmy，OK、okay.。Read the blue the article when he was free 好。这个又遇到同一个字哈，这个阅读，阅读呢，他徐老师有讲过，我们英文呢，只要是动词，我们都有动词三态，对不对？那动词三态是现在式、过去式、过去分词。我们阅读这个字 ，r e a d， 它的三态同形，你知道吗？现在式 r e a d， 过去式 r e a d， 过去分词也是 r e a d。来，那汤徐老师问各位，那。现在过去都同行，但是它的念法不一样。现在是念 read， 过去是念 read。那你看我们这句哦 ，Jimmy read blue the article when he was free。那你看，汤轩老师把它念成 read， 对不对？我念 read， 可见呢这边是过去式，为什么？有没有人可以告诉我 ，Jimmy read blue the article when he was free？Jimmy read through the article when he was free. OK， 老师把它念成 read， 因为它是过去式，有没有人知道为什么？谁可以告诉我 ？Jimmy read through the article when he was free. 啊，所以老师你怎么知道这个是过去式呢？我解释给你们听哈，来，你们注意听好了。我们这句主词是不是 Jimmy？J-I-M-M-Y Jimmy 是主词。好，如果呢这个 read 它如果是现在式的时候要加 S， 所以它没有加 S， 我就知道它是过去式了。这样了解了吗？哦，因为我们的文法是这样规定哈、哦、主词是第三人称单数，现在是动词要加 S 或 ES， 这样了解吗？所以 Jimmy read through the article when he was free、哦free, free, free, F-R-E-E、哦、它有自由的，有免费的、哦、有空闲的，有三个意思、哦、free, free 你要拿东西给你吃，对不对？你就可以问他 is it free? is it free?、哦、尤其你们到国外、哦、去吃那个 buffet 很有趣、哦、国外很多那个 buffet、啊、如果你自己去拿的都免费，有些食物他送到你的面前问你要不要，那个都要付费的啊、哦、所以你不知道一直拿一直拿，想说你不必去拿，其实那个都是要付费的啊。如果你不知道要不要付费，你就讲 is it free? is it free? 啊 is it free? 啊 free free 的话是免费 F-R-E-E。 Jimmy read through the article when he was free。 当他有空的时候， Jimmy 呢就会阅读呢这个文章article, A-R-T-I-C-L-E, article, article 是文章
ARTICLE。 好，第六 over and over again， over and over again， HAIN again， again 再一次， again， HAIN 我们叫 again， over and over again， over and over again， 啊，就不断的重复了， over and over again， again and again， 啊，有时候呢失败了，汤泉老师会说 try again， don't worry， be happy， please try again。哦、这个都是勉励大家 Don't worry, be happy、哦、别担心、哦、高兴一点 Try again、哦、再试试看 Try again。 She read the book over and over again。 She read、哦、这个女孩子同样的 read、哦、因为我的 READ 没有加 S。 She read the book over and over again。 她呢不断的重复呢读了这本书。 She read the bookover and over again， she read the book over and over again， 她不断重复的读这本书，这样了解吗？哦，这个我们呢今天六个片语对不对，汤丽炫老师呢都教完了哦。当然呢有些同学比较慢进来对不对，老师呢还是会帮各位做总复习啦哦。来，我们再休息一下，Let's take a short break. We'll be back soon. 啊，我们休息一下，然后呢，再将今天的教材做总复习。我们欢迎浩爷进来，和吴启能干杯，来欣赏这首歌。
你进来，不晓得你什么时候呢会有在台中哈、哦，谢谢。然后陈美珠，谢谢。我们这边有谢谢郭淑清啊、哦，郭老师特别送给 Tony Chan 好几个约会呢，我收到你的礼物了。哎，郭老师你好，郭老师你要不要吃葡萄 ？Did you like grapes？ 要不要吃葡萄？我礼拜天哈、哦、下午，这个好看爬爬照要去采访那个葡萄园，然后呢，老板要送我们吃葡萄，这是飓风葡萄哈、哦，他那个照片已经拍给我看了，来，我给郭淑清老师看一下，来，哇，郭老师你看，哇，好漂亮的葡萄哦，那个礼拜天呢，一点到三点。啊，两个小时做外景节目，我要到苗栗的卓兰镇去采访了明珠农场观光果园啊、哦。这个郭老师有看到哈、哦？啊，我到时候帮你寄都是一大箱呢。哦，是哦，那个洪吉啊，你现在人在大陆啊、哦？好啊，你回台湾再告诉我一下。哈、哦，哇，那祝你一切平安啊、哦。他说他一定会来参加我的节目啦，谢谢。洪吉，我们认识都超过20年了呢。哎呀，你没有觉得岁月不留人？我都退休了呢，汤立炫老师都退休了，你还这么拼事业？哦，你那儿子啊，挺厉害的。这个你后继有人呐、啊，多好，对不对？你看你没结婚我就认识你了，你儿子现在那么优秀，我、哦、算一算，我们都认识超过20年了哈、哦。谢谢啦。老朋友呢，也祝福我们邓逢吉，真的，啊、哦，你的故事我都很知道，都有给你关切啦，来上我的节目哈、哦，啊，让我们观众朋友更清楚一下，好不好？哈、哦，你一定什么时候回台湾呐、啊？知不知道什么时候回来？知道吗？过年前还是过年后回来？哦，因为我们这老朋友邓逢吉说在大陆 ，Mainland China 哦。你还是一样的帅啊，你我不知道哎，我那么久没看到你了，我不敢想象哎，我不知道你哎，你帅还是你儿子帅啊？你这老爸要跟儿子比啊，怎么比啊？你看这个啊，12月12号啊，你是12号回来啊？12号可以啊，你回来哈、哦，12号是礼拜五啦，回来可以啊。反正我的节目每天都 OK 啦，你回来给我一个，跟我讲一下，哦，回来我们就我最少会做2个小时啦，看你要来我们的直播室做，还是我到你工厂去做外景哦，好、哦，你这老爸比较帅，谢谢啦，谢谢你啦啊、哦，对呀、啊，我也是很怀念你，也很想念你。人生都是这样子的、啊、我也曾经跌倒过，真的啊、哦。那因为我们有善良的心，然后呢，我们跌倒了，没关系，老天爷会在某一方面补偿我们的啊、哦。在这边勉励我的小老弟邓洪吉啊、哦，谢谢你，谢谢你，刚好进来。洪吉，你有没有我台湾的联络方式？有吗？我的手机你有了吗？还是你我的 LINE 都可以啊、哦，或者你用 FB。Facebook 都可以啦，啊，我的手机如果你要记0952-322-008，0952-322-008，啊，还有这个洪吉，真的岁月不留人啊，真的，这个做节目嘛，做节目总是要打扮一下，哦，总是要打扮一下啦，但是真的不敢说帅。汤立炫老师，我是可爱啦，而且我到处主持嘛。我明天哦，明天，我要到桃园生活美学馆，啊，不是桃园，对不起，台南生活美学馆，就主持呢。我们木工大师王忠林，他呢在台南生活美学馆的这个木工这个叫做作品展览了啊、哦，木工作品展览。我明天预定早上8点。直播到中午12点，哦，明天要拼4个小时。平时我一个人，对不对？我就是做1个小时，因为没有办法讲那么多话，哦，好啊，
拜拜，谢谢你啦，谢谢你进来，拜拜啊、哦。天冷呢，这几天台湾也冷哦，多穿点衣服啊、哦，尤其出门在外哈、哦，身体最重要哈、哦。再次的祝福邓逢吉，谢谢你，我们台湾见喽，谢谢，拜拜拜拜，谢谢。好，这个啊、我们再来呢，来总复习好不好？总复习哈、哦，然后呢？如果呢你们呢这个喜欢吃葡萄的话先用 LINE 跟我说啦，郭淑金老师说他喜欢嘛齁、哦、先跟我说，我看几个人我到时候跟老板讲。那我们呢葡萄基本上送给你们齁、哦、送 UB 换葡萄，这个都很物超所值啦这个那么棒的葡萄，大家告诉大家礼拜天下午1点到3点两个小时他那圈好看跑跑照，就是要去采访我们呢明珠农场观光果园的葡萄你们若喜欢吃葡萄这个过年过节送礼最适合你们这样来跟老师说，告诉汤一圈老师。好，谢谢 Thank you， 谢谢。那我们今天呢所学的英语我们再来复习一次来，有课本的同学我们121页 Are you ready? Ready. Explanation. Explanation. 解释名词 On one's way to. On one's way to. 前往了某处的途中 Suddenly. Suddenly. 副词突然地 Start. Start. 开始Rain, rain, 可以当动词下雨或者是名词雨。Raining, raining, 形容词下雨的。Put in, put in, 花费。Spend, spend, 花费。Effort, effort, 努力。Keep, keep, 保持。Project, project, 计划。prepare for 为某事做准备。 necessary necessary 必要的。 arrangement arrangement 安排。 strike strike 罢工。 lame seven lame seven 反正代名词他们自己的。 make up forMake up for 补偿 ，replace replace 替代 ，compensate compensate 补偿 ，miss miss 错过 ，I walked faster to make up for the lost time. I walked faster to make up for the lost time. 我加紧工作补偿了失去的时间。Read through, read through, 阅读 Then read over, read over, 阅读 Article, article, 文章 Over and over again, over and over again, 不断的重复 She read the book over and over againShe read the book over and over again. 她不断的重复读那本书。譬如说呢，你们每天晚上8点跟汤小师学 English， 对不对？那我们的汤立炫教英语呢，我们非常谢谢志伟，他都会放在 YouTube。你们 YouTube 呢，打呢汤立炫直播就会看到了。然后你们可以不断重复的听，譬如说。I listen to Tony Chan's English program over and over again. I listen to Tony Chan's English program over and over again. 就是我不断的重复听汤炫老师的英文节目这个也可以用上来。好，谢谢我们苏小薇，我的干女儿许正熙 Teddy 高，再次谢谢你们进来。盛泽你好。现在收看的节目呢，每天晚上8点钟在 UP 独家直播，汤立炫教 English。
我们要下课了咯，哦，你好，谢谢，谢谢我们小薇的叮咛哈，有啦，爸爸穿了好多件哦，谢谢你，谢谢小薇。那喜爱汤轩老师直播的朋友，我明天呢要做好看爸爸照啊，会做4个小时啊，所以我要把体力保留一下。明天呢预定早上8点到中午12点啊，4个小时好看爸爸照啊，再请大家告诉大家，喜爱汤轩老师的朋友，我明天早上8点见哦，大家晚安。Good night, bye bye.